11.1图哈，11.1图呢，基本上是两个带二管，一个是 PV 带二管，还有一个是 PT 带二管哈。PT 带二管又称为 face 带二管。PT 带二管呢，我们把物质分成三个不同的区域，哈，固体、液体、气体 ，OK。然后它的 boundary 就是什么？它的 boundary 就是有 phase change， 哈，它的 boundary 就是有 phase change 的地方，就是它的 boundary， 就是那些 solid line， 哈。所以各位看到这里，像这条线，哈，在这条线上面，基本上就是在做 phase change， 哈，在做，其实基本上就是在做 phase change。所以当我画在 PT diagram 上面，我一条条的 curve 就是什么？就是我的体积不变，哈。就是 constant volume 的 line，constant volume 的 line 呢又叫 isometric line， 哈 ，constant volume 的 line， 哈，就是体积不变。所以当我讲的 partial t、partial p、partial t under constant v 的 condition 的时候，也就是这条线的斜率，哈，也就是这条，也就是这一条线的斜率，哈，也就是这一条线的斜率。好，那讲这图有还有个特殊的地方要讲的在，还有一个特殊的要讲的地方在这里，还有一个特殊要讲的地方在这里哈。这是什么东西呢？各位发现我所有的 constant volume 的 line 哈，到最后都会 merge 到这条线上面，哈，就到这条线上面的时候，不管是什么 specs volume， 我到最后都会到这条线上面，到这条线上面，大家就 merge 了，变成相同的东西了，哈，听起来很奇怪，对不对？一点都不奇怪，为什么？因为他在做 phase change， 在做 phase change 的时候，我所有的 phase change， 我的 partial p partial v 是 t 是等于零的，也换句话讲说，我的 partial p partial t 对所有的 v 都一样，没有差别。好，所有的 v 都一样，那所有 v 都一样，我就可以把它写成 dp dt saturation， 好，因为 saturation 是这条线的条件，好，这条线的条件，好，那我可以把它写成这个样子，哈，这个很重要，大家一看，它为什么重要？它可以测量 ，OK， 很好量，哈，很好测量的一个数。所以你可以测量不同的 P 之下的 saturation temperature， OK， 然后你可以测量不同 P 之下的 saturation temperature， 然后就出来一条 curve， 就出来一条关系式，那个关系式就可以让你决定很多 property， 会让你决定很多 property。 所以基本上这是我们后面在讲我要推导 steam table 的时候的起点在这里。那同样的，这个也是可以测量的哈。dp dt under saturation condition 是可以测量的哈，是可以测量的哈。这是 figure 11.1 图哈 ，figure 11.1 图给各位做一个交代。好，那我们现在来讲课本上的另外一个例题哈。我们现在来 applying mathematical relations， 就前面的哈，我说 for the Van der Waal equation of state， determine an expression for the exact differential of dp， 然后 show that the mixed second derivative of the result obtained in part A are equal， and C develop an expression for the partial derivative of partial v partial t under constant p， 好，所以这个在说什么哈？我一个 Van der Waal equation 哈，我有一个 Van der Waal equation of state 哈，那我的 p 是等于这个 r t 的 v 减掉 b 减掉 a 的 v 的平方，这是我 Van der Waal， 这是我 Van der Waal equation 哈，这是我 Van der Waal equation 的一个形式。它现在要说什么呢？我的 dp 表达 dp， 那我的 dp 是什么呢？ partial p 哈 partial v constant t 的 dv 加上 partial p partial t constant v 的 dt， 他要你写 partial p partial v partial p partial t， 所以这边 determine an expression for the exact differential， 就是 exact differentialOK， 所以这就是你要做的。所以 partial p partial v， 这是你要把这个式子做微分，哈，你要把做这个式子做微分
OK， 然后呢，第二个呢 ，show that the mixed second partial derivative of the result obtained in part A are equal。所以你要干什么呢？你这里呢要把这个 partial p partial v 的 t 哈，你要把这个东西呢再对，你要再把这个东西呢再对这个再对 t 来微分哈，再对 t 来微分是在 constant v 之下。啊 ，constant v 之下，你要秀它什么东西呢？你要秀这两个东西是相等的，哈，你要秀这两个相等，哈，也是一样，微积分，哈，微分式子带进去算，算完之后它一定相等，因为这个 equation 是 exact equation， 哈，这个是 exact equation， 哈，然后它下面要你算 partial v partial t p。如果可以把 v 表达成 tp 的函数，要做它非常容易，对不对？可是我这个 equation 能不能表达成 v 是 p tp 的函数？意思讲什么 ？v 在一边 ，tp 在另外一边。OK， 你说可以，我解二次式 ，b 平方减四 ac， 是不是很麻烦了？对不对？那有没有一个简单的方法？哈，所以这东西我要找什么？我要找这个 partial v partial t。constant p， 对不对？我要找这个东西哈。那我要找这个东西，那我基本上要用的方式就是刚刚我们有三个式子乘在一起等于负一的那个式子哈。要乘在那个负一的式子，我们用它来哈。这个是我们要找的，这个是我们要找的，对不对？然后呢，我们刚刚讲我们那个原则哈，我们搬家哈。这个站在门口的先进来哈，楼下的搬到楼上，楼上的搬到门口 ，OK， 再搬一次哈。这个楼下的门口的进来，楼下的搬楼上，楼上的到门口，搬两次家哈，等于负一 ，OK。所以我的 partial v partial t 的 p 等于什么呢？负一除以 partial t partial p 的 v， 然后。partial p partial v 的 t， 好，那这就可以算了 ，OK， 好，这就可以直接算出来了。当然，课本要做一个转换哈，把课本用这个转换，把这个式子呢摆到上面去哈，摆到上面去哈，变成 partial p partial t 的 v 哈，就可以转换了哈。所以我可以计算这个 partial v partial t 的一个形式哈。为什么要算这些东西哈？因为我们后面。我们会后面用到它，怎么用？好，现在就讲怎么用。好，下面要讲的一件事情怎么用？好，怎么用呢？也就是我们在课本的这个11.3节哈，我们要 developing property relation 哈，我们要 developing property relation， OK。好，我们现在到11.3节哈，11.3节哈 ，developing， 我们要找一些 property 的 relation 而已哈。我们这讲的 property relation 基本上就是那些 partial derivative 之间的这个关系哈。那这一个呢，你会听到两个名词，一个叫 Maxwell relation， 这个人无所不在哈。Maxwell relation， 你会听到一组的关系式，我们给它一个名字叫做 Maxwell relation， 这是我们后面要推导的。还有另外一个名词叫做 fundamental，OK， 这是两组东西哈，这是两组东西，一组叫做 Maxwell relation， 还有另外一组叫做 fundamental thermodynamic functions， 哈 ，Maxwell relation 从哪来的呢？从Fundamental thermodynamic relation 来的哈，所以从这里呢，我们可以推导出来到 Maxwell relation 哈，所以我们这里先跟各位打一个底哈，就是我们在干嘛？我们等一下会介绍 fundamental thermodynamic relations， 然后我们推导 Maxwell relation。那我们推导时用的工具是什么？就是前面的 mathematical relation。partial z partial y constant x 就是那些东西哈，我们从那边东西来哈，所以我们先用一个叫做 principle of exact differential principle of exact differential 哈，我们要推导
这个 principal exact differential 哈，这课本上没有 of 这个字哈， principal exact differential 哈，我们在干嘛哈？我们在干嘛？我们先跳出来哈，我们有几个东西，我们在热力学我们一直讲的 P T V U H S 六个，现在要加两个，好。我们在做 engineering thermodynamic 计算的时候，我们在分析 control mass control volume 通常用不到，啊，可是当我们在谈化学的时候，啊，我们在谈把两个东西混在一起的时候，我们会用到那个东西。那两个东西一个是什么呢？用这个符号 psi， 还有一个是什么 g， 啊，会多出来两个东西，啊，会多出来两个，所以现在是六个变成八个了。好，不要担心，这另外两个呢，只有在这一节你会碰到它，其他地方你看不到它。好，好，那我们 two more 哈，我们这里有两个哈，一个叫什么呢 ？psi 哈 ，psi 呢，我们称它为叫 Hammer's function。那 psi 呢，叫做 Hammer's function 哈，叫做 psi 叫做 Hammer's function 哈。好，那另外还有一个呢 ，g 呢是叫做 Gibbs function 哈，各位可能听过这个哈。这个东西之外，我们做这 chemical equilibrium 计算的时候会用到它。好，在那边各位听到的不叫 Gibbs function， 叫什么？叫 Gibbs free energy。OK， 好，在化学你用这个东西哈，在物理化学里面有这个 term 哈，有这个 term。我们热力学里面，我们只是用它当做一个工具，我们要从这边推导出来 steam table 哈，要从推导出来推导 steam table。好，它的定义是什么？这是这两个参数的定义，哈，这是这两个参数的定义，哈。那这个呢，很明显呢，它是一个 combinational property， 它是由其他的 property 组合在一起构成它，哈，构成它。那我们刚刚讲的六个里面，还有一个是 combinational property， 也是用其他的 property 组合出来的，哪一个 ？H 等于什么 ？U 加上 PV。好，所以在我的这八个 property 里面有两个呢，有三个呢是组合的，其他的 property 决定之后呢，那我基本上呢就可以把它就可以把它算出来哈，就可以把它算出来。OK， 好，那我们现在再跳出来一下，我们前面在讲 dzxy 的时候。我们说我们的式子是 partial z partial y constant x 的 dy 加上 partial z partial y constant x 的 dx， 我们可以写成这样式子，我们可以把 dz 写成 m dx 加上 n dy。好，我们是可以把它写成这个样子，好，我们可以把它写成这个样子。好，这东西跟我们这里有什么相关？还记得我前面有讲过，好，我前面有讲过，好，我们讲我们 first law 的时候，我们的 delta U 等于什么？好，我们的 delta U 等于什么？等于 Q 减掉 W， 对不对？这是我 first law 对我的一个 simple compressible system 的话，我 delta U 等于 Q 减掉 W。 好，那我这是热力学第一定律，那热力学第二定律告诉我一件事情，我 Q 等于什么 TDS。 那我们前面教的一些 force 的观念， W 是等于什么 PDV。 好，那如果我把这个东西呢，我把它写成 D， 好，我把它写成 D， 好， DU 等于 TDS 减 PDV。有没有看到？如果你跟这上面去比哈 ，dz 等于 m dx 加上 m dy， 然后再看我这是 z 是 xy 的函数，所以这个是 u 是什么的函数 ？u 是 sv 的 ，u 是 sv 的函数哈 ，u 这边是 v sv 的函数哈 ，u 是 sv 的函数。好，那 du 等于，那我们前面讲 TDS relation 的时候，我们讲是 du 加上 PDV， 对不对？我们整理一下之后变成它。那我们现在知道一件事情，什么事情呢？我的 h 呢是等于 u 加上 PV， 所以我的 dh 等于什么 ？du 加上 PDV 加上 VDP， 对不对？所以我带进去之后，我变成什么？我的 dh
等于 TDS 加上 VDP， 对不对？所以又开始比较哈 ，DH 等于 TDS 加上 VDP， 所以我的 H 是什么的函数？我的 H 是什么的函数？我的 H 是 SP 的函数。OK， 我的 H 是 SP 的函数。OK， 好，那再来，那我把这个也可以变一下，我把这个也可以变一下。那这东西变完之后变成什么？我的 D Hammers function 等于负的 PDV 减掉 SDT。好，那我的 Gibbs function 等于负的等于 VDP 减掉 SDT。好，那你说老师，这东西看起来很复杂，其实一点都不复杂。好，它的推导都非常的单纯。好，它的推导都非常的单纯。好，所以我们现在有几个？我们现在有几个？一个、两个、三个。抱歉，不是这个哈。有一个 DU 的哈，有个 DH 的哈 ，DH 的，我们还有一个 DU 的。好，我们这四个东西。我们这四个关系式就是我们推导 Maxwell relation 的起点，好，就是推导我们 Maxwell relation 的起点。好，我们后面开始来推导这些东西，好，推导这些东西。在推导这些东西之前，给各位翻到课本上的一页，好，请各位翻到课本的505页。课本的505页 ，table 11.1， 怎么样？这上面的 equation 看起来过瘾吧 ？OK， 好，那这个就是中间有一块地方，中间有一块地方，从上面看下来，中间有一块地方写的是什么 ？Maxwell equation。OK，Maxwell relations， 好，那个就是我们等一下要推导的，那个推导蛮单，是所谓的 mixed second derivative， 好，然后在上面什么 basic function， 看到没有 ？basic function from u equal to usv， 好，为什么是 usv？ 就是这边写的，好，因为我有 first law， 我写下来之后呢，我可以把它写成。Energy balance DU 等于 TDS 减掉 PDV， 所以我把它写成这个样子的 U 就是谁的函数 ？SV 的函数。那我把 UH 等于 U 加 PV 带进去，我可以得到一个这个 DH 等于 TDS 加上 VDP， 对不对？好，那我 H 就是 SP 的函数。那同样的 Psi 哈，这个 Psi 我是 Hammers function， 我会发现它是什么？V 跟 T 的函数 ，Gibbs function 就是什么 ？P 跟 T 的函数，啊，就从这边来的，哈。那所以我们现在讲有四个东西，哈，有四个东西，哈。U 是 SV 的函数 ，OK。H 呢是 H 是这个 SP 的函数，哈。H 是 SP 的函数 ，OK。然后 Psi 呢是这个。V 跟 T 的函数 ，G 是 P 跟 T 的函数，这个叫什么 ？Fundamental thermodynamic function， 这四个就叫 fundamental thermodynamic function， 它一定是这样表达。好，我虽然是 given 两个 property， 我可以决定其他的，但是我们在谈这些 relation， 我们要推导它这些一些关系式的出发点，一定是这个样子。好 ，U 是 SV 的函数 ，H 是 SP 的函数。那为什么是这样子出发？因为它都是从什么 first law 跟 second law 过来的。OK， 好，因为这个是从哪来的 ？First law 加 second law， 对不对？好，所以由这个式子来出发。然后我们 define 它的这些 property 的一些关系式，然后完了之后我们再推导其他的。所以这个就是。这是它的出发点，所以我们称这四个东西叫做 fundamental thermodynamic function，fundamental thermodynamic function。好，那我们现在来到课本上，我们到 table 11.1 哈，我们把这个 table 上的一个个的 equation 呢，给各位做一个
做一个推导哈，当然我不会每一个都导哈，因为我们不要耽误那么多的时间哈，所以给各位看一下说我们基本上一个做法是什么样的一个做法哈。好，课本的 11.1 的试纸呢是在事实上是在课本的503页哈，它边有一些推导哈。那我们现在从这个试纸开始哈，我们从基本开始哈。我们有 first law 哈，我们说 du 等于 tds 减掉 pdv， 对不对？这是我们 first law 加 second law 出来的式子，所以由这里我们知道一件事情 ，u 是 sv 的函数，对不对 ？u 是 v 是 sv 的函数，所以呢，我把 du， 因为 u 是 sv 的函数，我可以把 u 写成这个 partial s 哈。partial u partial u partial s constant v 的 ds 哈，加上 partial u partial v constant s 的 dv， 所以 t 等于什么？你比较一下这两个式子 ，t 等于什么？t 等于 partial u partial s 的 v， OK， 那负 p 等于什么？负 p 等于 partial u partial v 的 s， OK， 好，所以你现在看一下 table 11.1 最左上角的那两个式子， OK， 最左上角的那两个式子，哈，有没有看到？哈。有没有看到那两个式子，也就是从这边也就是从这边推导出来的哈，也从这边推导出来的。那从这里我们可以再推导一个 Maxwell relation 出来哈，我们现在看哈，我们说它的 mixed second derivative 要相等， mixed second derivative 要相等，所以我把 t对 v 做微分，在 constant s 之下，啊，然后我这边把负，我把这个负 p， 啊，我把这边负的 delta p， 为什么是负的？因为这边有一个负号，负的 delta p， 然后 constant s 在 v 之下，因为它是 s v 的函数，那 p 原来是对 v 在做微分，所以在 second derivative 就是在做 s 做微分，所以这是什么？这是 mixed second derivation， 所以这两个之间要怎么样？要相等，对不对？这两个要相等，因为 mixed second derivative 要相等。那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就是一个 Maxwell relation， 好，这个就是一个 Maxwell relation。所以这个 Maxwell relation 从哪来的？从 USV 来的， U 是 SV 的函数来的， OK， 好，所以我对 H 是 SP 的函数，我也可以推导出来一个，那就是 11.3， 那个就是 11.33， 好，就是 11.33， 好，那这是 U 是 SV 的函数。我们再往下走哈，我们再往下走呢，就是 H 是这个 H 是 DP 的函，这个 SP 的函数哈。我们再来讲，我们 DH 等于 TDS 加上 VDP 哈，这是另外一个 thermodynamic 的一个关系式哈，一个关系式。所以我这里知道 H 呢是 SP 的函数 ，H 呢是 SP 的函数 ，OK， 所以我一样，我的 DH 等于是 partial H，OK、okay?。partial h partial s constant p 的 ds 加上 partial h partial p constant s 的 dp， 好，那我可以把它写成这个样子，所以 t 又等于什么？ t 就等于 partial h partial s constant p， OK， 那我的这个 v 等于什么？ v 等于 partial h partial p 的constant s， 对不对？ OK， 好，你会发现这里又出来一个 relation 了，这个是 t， 这个也是 t， 所以这两个 t 要怎么相等？
好，所以这边是 partial U partial S 的 V 等于 partial H partial S 的 P。 OK， 好，这里又出来另外一个关系式了。好，另外一个关系式，好，好，那个这个关系式就是什么呢？你回到课本上 ，table 11.1， 好，这就是所谓的 additional relations， 最下面一块，好 ，additional relations， 好，也就是这两个式子，也就是这个等式，好，看到没有？我从这四个开始，好，我从这个。我从这四个开始，所以这整个东西的 key 在哪里呢？整个东西的 key 呢是在这几个，是在 这几个东西。我们说 这整个东西的 key 在什么地方呢？我们一样，我们 P T V U H S， 那我们现在要加进两个新伙伴，一个叫 precise， 一个叫 G Hammer's function， Gibbs function。 OK， 那重要是什么呢？ Hammer's function 的定义 G 等于 H 减掉 TS， 这是它的定义。 OK， 那不要忘了我们还有一个东西是 H 等于 U 加上 PV， 好，H 等于 U 加上 PV， 好，所以这是我们的定义。然后呢，我们起始点是什么？是我们的 thermodynamic first law 跟 second law 的 combination。好，如果你知道这个，其他的推导都是可以出来的。为什么呢？我的 DH 等于 TDS 加上 VDP， OK， 那我的 D precise 就等于负的 PDV 减掉 SDT， 我的 DG 呢就等于 VDP 减掉 SDT， 这几个都可以推导出来。所以 key 是什么？这两个的 definition， OK，其他都可以推，还有另外一个就是这个式子，这个式子是起始点。这个起始点是什么 ？First law 加 second law。OK， 这个式子是起始点，这是 definition。好，所以你如果你记得这个 definition， 记得它的起始点，这些东西都出来了。那由这些东西出来，根据你自己，我们前面学的 mathematical relation，U 是谁的函数 ？SV 的函数。OK， 那 H 是谁的函数 ？H 是 SP 的函数，因为 equation 看一看就知道嘛，它是 SP 的函数嘛。那这 precise 呢是这个 V 跟 T 的函数 ，G 是什么呢 ？G 是 P 跟 T 的函数。那这个是什么 ？Fundamental thermodynamic functions。OK， 好 ，Fundamental thermodynamic function。好，所以我们要从这个地方出发，然后呢？我们利用这两个东西当作工具，当作桥梁，我们会把 steam table 给推出来。OK， 好，可以把 steam table 给导出来，可以把 steam table 给导出来。好，那各位呢，我们基本上在这边，我们现在讲的是这个 table 11.1 哈。Table 11.1 里面的关系式，我们现在到 Table 11.1 你来看。OK， 所以你看呢，它在最左边上面是从这个出发，我可以推导出来 equation。OK， 然后我从这个出发也可以推导出来，然后从四个分别当出发点，当出发点的时候，基本上就是用一个 differential 的那个形式，用一个它的表来表达而已，我就可以推导出来这 equation。然后再把这个东西做 mixed second derivative， 每一个 function 都会出来一个 relation， 那个 relation 就是 Maxwell relation。 OK， 好，每一个 function 都会出来一个 relation。 U 是 SV 的话，你出来的是 11.32， H 是 SP 的函数，你出来的是 11.33， 那 precise VT 的函数，你出来的是这个 11.34。OK， 然后 11.35 是从 G 那边出来的，好，所以你在看这个 Maxwell relation 的时候，你有没有看到 precise 跟 G？ 没有，
哈，没有看到那些东西，因为那只是一个桥梁哈，让我们走过去哈。好，再来呢，我们现在看看这个 additional relationship 哈 ，additional relationship 就从上面 basic 出来的，因为你 T 哈，那我们这边讲了哈，你 T 这两个都是 T， 所以它应该相等。OK， 好，那就是 additional relationship 哈，所以这些东西呢都是可以推导出来的。